次有个同修，他和当地的师兄走到快到机场的时候，然后一大片的佛光对着同修和另一位同修的头上晒，然后照得透亮，在吃东西，然后吃得特别好，就像那种珍珠玛瑙的那种透明的软软的，然后师兄就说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，然后另一位师兄就说这是天上才吃得到的东西，然后就吃了很多，吃的肚子很撑。然后另外一边呢，就是一伙人，他们在另外一半边天，非常潮湿，就像是下了雨一样，他们趴在地铺，很多老弱病残的，还有在吃荤的，在吃那个猪蹄。然后这两位师兄就准备要走了，去坐飞机了，然后那一伙人就鬼哭狼叫的，他们就说你们要赶飞机了，我们班车都还没有赶到，还要赶很久的班车才到得了你们的机场。然后最后同修就留下来给他们安顿，给他们指路，给他们弄吃的，把他们弄得精神饱满的，然后他们再去赶飞机。然后梦里菩萨就告诉这位师兄，让他一定要去救人，然后救了人才赶飞机。然后师父开示下这个梦境吧。这梦很简单，叫他多度众生呀，那些都是有的是度的是鬼魂，他已经到下面去度鬼魂了，他不是在、他不是在见习地藏王菩萨的慈悲心吗？很厉害的、就是我们给家里的人念过世的亡人念小房子，不就在救鬼吗？他们很苦的，他们在下面看见你们要赶飞机，你们可以投胎，你们可以怎么样，实际上他们很苦的。明白吗？谢谢师父。师父啊，那个观世音菩萨在梦里面告诉同修说，人间有很多的灾难即将来临，请问师父，我们该如何消灾化解，自救救人呢？天灾人祸天天不断啊，自己呢要好好的念经修心啊，要知无常，懂因果，这个人才能长智慧，有智慧的人才能避开一切灾难，所以要有智慧，明白了吗？好，谢谢师父。